山陀台风正造成很多民宅的重创，像是有这个艺人男星杨浩威，他就是高雄人，他自己做了一段影片，说他上了这个自家的顶楼，发现这个屋顶都已经被掀了好大一块。他自己做这个短影片，上面还配这个文字，很文青的说，这个徒儿说离开时会有蓝天，贴心的帮他们家开了这个天窗。不过呢，有点悲伤的是还顺便砸了他爸爸的招牌，因为他爸爸是开诊所的。可以看到这个紫色的招牌上面破了一个洞，不过他也说幸好人都平安，并且喊高雄加油。另外还有一位这个家住高雄的女星吴淑敏，她只是在这个 IG 上说自己的住家在台风天的时候，楼梯间也变成了瀑布。她为了要这个打扫，这个手呢扭抹布都扭到这个有点红肿的情况。这次台风不管家里是因为这个强风受损，还是有这个淹水的情况，现在都要赶快重建家园，人平安最重要。